看完这部片之后，其实我觉得就是有很多感触，因为像其实之前台南有发生就是大地震，然后围观大楼也倒塌了，因为我本身就是我们家附近也住在那边，然后那时候其实身边就有很多或许认识或许不认识的人，然后他们就确实离开这个世界，但我觉得就是现在社会媒体就是在新闻过后之后，就是社会大众他们的关注度就会越来越低，其实很少会有人可以像在譬如说事件的就是这么多年之后再回头看这个故事，所以我觉得这个电影有很大就是它的价值其实是很大的，它可以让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去思考媒体应该要怎么去关注像这种自然灾害带来的社会很大的变动，就是我觉得是一部非常值得看的片，希望大家进入影院支持这部片，因为真的很好看。